我不能收起的焦虑，都洒在你面前。我神魂颠倒，躁动的心在放鞭炮，我的丘比特在尖叫，荷尔蒙的爆发，因为你的到来。神魂颠倒，迷恋着你神魂颠倒，是你踩碎我的解药，全都没关系。Please just give me kiss。我告别南半球，奔向北海道，愿化作那昼夜的飞鸟，将你拥抱，等不到天空和海浪相互依靠，我会目送你随日落消失眼角。Nice。